脸麻子还长了一个大门牙。我媳妇今天挺漂亮的。她是我媳妇，她没跟你说？你看看，李若君，自己看看你画的，跟猴屁股似的。你穿上这一身，你没觉得你跟你的职业产生了偏差吗？你管得着吗？有点过，过了。花儿，你今天是不是喝了点儿？